来，淑芬，慢点。我妈也真是的，回去啊，得好好说她。淑芬，你先坐这歇着，我去给你倒杯水。行，你倒水的时候加点红糖。行行行，我去给你倒去。倒什么水呀？这不是才8个月吗？妈。 淑芬刚从医院回来，你知道医生说什么吗？不能让她干活，你呢？天天让她在家干活，有你这样的婆婆吗？干活干活，我让她干什么活了？我怀你的时候，都快生了，还在地里呢，看着娇气的。行了，不跟你们说了，买去了。妈妈，大狗，你别去了。怎么了？你能不能给我一点钱啊？钱，我不是打的给你有吗？ 你没打给我呀？我每个星期都把钱打给咱妈了，咱妈没给你啊？没有啊，自从你出去做事，我都没有见到一分钱，而且这几个月我一次产检都没做过。这吃东西想吃点什么我也吃不到，咱妈也不舍得给我买。我给咱妈要钱，咱妈也不给呀。什么？ 这咱妈也太过分了，不行，我找他去，我问个清楚。妈，大狗，大狗，妈，妈，你干嘛去啊？打牌去。打牌？我问你，我每个月给你寄的钱，你都去哪了？打牌输了。妈，我每个星期给你打的钱是让你在家照顾淑芬的。 他想吃点什么，让你给他买点什么，结果呢？你去打牌了，有你这样的吗？我花点钱怎么了？我养你那么大，我花一点钱你还心疼呢？我那么啥岁数了，我就这一点爱好，你还把我给戒了？妈，我不是不让你打，你想想，如果你女儿在别人家这样被婆婆欺负，你愿意吗？就你那媳妇儿金贵的很。 我以前什么都没吃过，那也照样把你生的又白又胖的。妈，你自己想想，当初淑芬来咱们家的时候，不是跟你做牛做马，什么事儿都是她干吗？当初你病的时候，是谁在照顾你啊？我一个人上着班，不都是淑芬照顾你吗？人家现在怀孕了，你就这样对她？你自己想想，有你这样当婆婆的吗？儿子。
我是有点过分哦。淑芬，我刚刚跟我妈说过了，她把钱拿去打牌了。大狗，妈怎么可以那样？你挣的钱也不容易，都拿来打牌，这以后我们的孩子可怎么办？淑芬，我刚刚在外面已经说他了，以后啊，我直接把钱打给你，咱妈就不说他了，他就那点小爱好，行了。行，我听你的。淑芬，儿子，淑芬，妈知道错了，你放心，妈一定好好对你，以后什么活都不让你干，你就安心的养胎。妈，我不怪你，只要你以后能好好的，能顾家，帮我看孩子，就是对我最大的帮助了。儿媳妇儿，你不生妈的气啊？妈，我不生你的气，我们呀是一家人。行，儿媳妇儿你放心，我一定好好对你。以前啊，你对妈那么好，是妈错了，妈一定好好的悔改。照顾你和孩子，行了，你们两个歇着，我去给淑芬炖排骨去。行，妈，你去吧。行，这不挺好吗？一家人啊，和和睦睦的多好啊。是啊。走，淑芬，我扶你进屋。老太婆，死老太婆，整天的就知道吃肉，也不知道干活。老太婆。小梅，你叫我啊。这院子那么脏，你都不知道扫扫。小梅，妈在屋里啊，收拾房间呢，还没有收拾好，等收拾好了我再扫。还收拾东西，这都多长时间了还没收拾好，去把院子给我扫了去。儿媳妇啊，等一会儿妈再去，你看这几天也不知道怎么了，妈有点不舒服，歇一会儿再去。好，歇一会儿再去啊。啊，歇一会儿再去啊。你啊，小梅，让你干个活，你这事儿那事儿的，还歇一会儿再去。你这老太婆是不是找打？是不是啊啊啊？你是一天不打你就难受啊，难受的很。让你干个活，你这事儿那事儿的，一天不打你就难受，你就浑身凉。去，给我干去。行，我去。死老太婆，一天不让干个活，还这事那事的。哼，他儿子打的钱都打到我卡上了，他一分钱也就别想见，我可治不了你了。快出来，让你给我洗个衣服。小梅，你把我这一件最喜欢的衣服给我洗烂了。小梅，小梅，今天我不好好收拾，你干什么？我不去，过来，你干什么？在这儿好好给我反省，我还治不了你了。哎呀，你干什么？小梅，你不要这样对妈。你干妈也这么大年纪了，你不要这样对我，小梅。小梅，你干嘛把妈拴到这树上？小梅，我求你了，小梅，我求你了，你不要这样对我，我以后我就让你知道。你改子，改子，你看你把我这个衣服给我洗了，啊！这衣服我都花了800块钱买的，我最喜欢的衣服，你竟然给我洗烂了！我啊啊啊！啊啊气死我了！儿媳妇，你能治怎么这样对我这老婆子啊？啊啊！我的命怎么那么苦啊？哇！这两个月没见我妈了，也不知道我妈在家怎么样，身体好不好？回去啊，看看我妈去。妈，妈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
谁把你拴在这儿了？小梅，你快把妈松开啊！妈，怎么回事啊？小梅把我抱在这里两天了，我也没有吃饭，妈饿死了，快！走，妈，回家找她去。没这个老太婆。小梅，大狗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我怎么回来了？我问你，我妈为什么在外面还被绑着？大狗，我让咱妈在那儿歇两天。歇两天？我让歇两天？你怎么不去歇两天啊？姐为了老太婆打我！别打了，儿子。你姐为了这个老太婆打我！儿子，你别打她了，儿子。妈，她都这样对你了，你叫她有什么用啊？儿子，妈没事，只要你们两个过得幸福。妈，受什么罪？我的情愿呢？离婚，必须离婚。妈，我这妈只有一个，媳妇儿没了，还可以再找。你这样对我妈，我要你干什么？大狗，我错了。错了，现在知道错了，早干嘛去了？妈，我错了，我不该这样对你，我一定好好改。妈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一会儿会好好带你，我一定改，你就看我以后的表现，行不行？妈，你快给大狗说说。儿媳妇，妈原谅你，大狗，你就原谅小梅吧，说什么离婚呀，傻孩子。行了，起来吧。来，起来。谢谢妈。大狗，你放心，我以后会好好对咱妈的，你就看我表现。行，我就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以后你要再这样对我妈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你。行，我知道了。妈，你坐，我去做饭。妈，你坐这，谢谢，我给你做好吃的去。行，大狗，你陪咱妈说说话。妈，你没事吧？妈没事。你说我不在家，你怎么不告诉我呀？儿子，妈没事，你们两个以后还要好好过日子。行，妈，你在家好好的享福，以后他再这样对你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他。妈，你在这坐着吧，我去厨房看看。行。哎。